妈呀，缸里的水怎么全没了？我去，什么东西？大齐有难，请神明赐水。我家水缸成精了，要水是吧？我看你能喝多少！王爷，天裂开了！水是干净的水！老天爷开眼了！天不救我大齐啊！王爷，这水甘甜凛冽，绝非凡水。神明垂怜，传令下去，让重伤的弟兄先喝。秦风，快取10吨黄金，投入这口神缸之中，祭天感恩。王爷，这可是咱们最后的金子了，命都没了，留着金子何用？投进去！你。奇怪了，这水缸怎么一直装不满啊？哎呦，什么暗器砸我身上了？哎呦，软的，99K 纯金，这破鼠缸居然能换东西！我这还有半箱烤肠和几包压缩饼干，全都给你们扔进去，看看能换什么。王爷小心，神缸又显灵了，这又是何仙物？红铜的。秦风，可是有毒！王爷，此等绝世美味，末将活了25年，闻都没闻过。这肉质紧实，鲜香四溢，定是仙界的龙肉啊！这四四方方硬邦邦的东西，也是仙界之物吗？太神了！这东西直接横扫了我的饥饿，仙界神粮，当真恐怖如斯。王爷，神明不仅赐水，还赐下这等神粮，弟兄们不仅不用渴死，连饿死都不用怕了。受人滴水之恩，当涌泉相报。神明庇佑我3万残兵，我等凡人岂能贪得无厌，拿不出一点诚意？可是王爷，营中的金银已经全部投献给神明了，咱们现在已经一贫如洗了。金银俗物，怎配得上神明的恩赐？王爷不可，那是先帝御赐的贴身玉佩，是您大齐靖王的身份象征，玉在人在啊！一块玉佩换3万将士的命，值了！神明在上，大齐靖王萧策愿献上贴身信物，叩谢神恩！叩谢神恩！啊！我去，这玉也太绝了吧！这质地，这雕工，这手感，就算我这个门外汉也看得出这是极品啊！一点破灵石就能换极品古董，这买卖赚翻了！水缸对面的大兄弟，你给我等着，我这就去给你进货，我得多弄点物资换死你们！老板，你看我这玉多少钱？给句痛快话！我的老天爷，小兄弟，你这是从哪儿收来的极品货色？我家爷爷留给我的。这块玉是顶级的和田羊脂白玉，皇家盘龙纹雕工，绝对的稀世极品。别废话了，到底能给多少钱？这东西太压资金，但我实在喜欢，一口价1000万，我全款收了。成交，马上转账。大齐的兄弟们，哥们儿有本钱了，这就带你们吃顿饱饭。老板，接大单，泡面、自热米饭、火腿肠、矿泉水，货架全搬空。兄弟，没喝多吧？全搬空得几千箱，去灾区救援啊！别磨叽，仓库还有多少存货？仓库还有多少存货？矿泉水500箱，泡面、自热饭上千箱，全票包的大几万，马上结账。外面那辆皮卡我也包了，现在就给我往家拉。买这么多速食，10年也吃不完啊！你懂什么？我这是急着去救人的，赶紧搬！大齐的兄弟们，尝尝现代工业的巅峰结晶，相识一场就是缘分。既然你们管我叫神明，那以后你们的后勤我包了。你们物资管够，要是觉得过意不去，随便给点你们那边的特产就行。王爷，快看天上，神明又降法宝了！好奇怪的皮囊，竟如此轻巧。这是仙器，上面似乎有个机关。王爷，又是仙水，这仙气坚固透明，绝不漏水。神明大恩，秦风，
快看那些方盒子里装的什么！王爷，这上面画着肉，文字说无需生火，加水便能熟。加水怎么生火？水火不容啊！有妖法，快保护王爷！都把刀放下，老朽还有烂命一条，替王爷试着第一口仙法。好霸道的肉香，太好吃了！圣上也绝对没吃过这等美味，这是神仙赐的仙饭啊！世间竟有如此美味！王爷，王爷，你看这是什么？若大齐铁骑配上此粮，何愁叛军不平？物资管够，随便给点特产就行。莫非是指金银玉器？神明先生竟如此平易近人，不要供奉，只要些许特产。神明仁义，但我大齐将士绝不能不知好歹。传令全军饱餐，去城中搜罗所有珍宝玉器，献给神明。大齐那边该吃饱了吧？也不知道这帮兄弟吃不吃得惯自然米饭。这是血书，难道兄弟出事了？敌军明日攻城，将士虽饱腹，但损伤险重，我这就去弄药。老板，碘伏、纱布、创可贴、退烧药还有涂包抗生素全给我拿出来，清空库存。兄弟，大半夜的你开诊所进货啊，买这么多干嘛？人命关天，别废话，把能卖的特效急救包全给我装上，算账。外伤先消毒包扎，药按说明吃，千万别乱吃。头孢不能配酒，记住了。大齐的兄弟们，先保命，武器我马上想办法接好。王爷，敌军攻势太猛，弟兄们死伤过半，城头快守不住了，死战到底！就算用牙咬，也要把萧强的叛军给我咬死在城墙外！王爷，快看天上，神明又赐下法宝了，里面装满了5颜6色的小圆片，还有刺鼻的棕色水瓶。快叫老臣头来看看，这定是神明赐下的救命之法。王爷，神明连用法都写得清清楚楚，头孢不能配酒，不然马上送走。传令全军，神明赐药期间，谁敢沾一滴酒违背仙规，立斩无赦！快给伤病营发药。我不烫了，我能站起来拿刀了，真是太上老君仙丹啊！这仙药入体，一夜之间高热全退，神明赐下神药了。王爷，将士们的命保住了，用了仙药的弟兄全都退烧了，伤口也止住了溃烂。神明不仅赐粮赐水，连这等起死回生的新仙药都倾囊相授。传令全军，神明免与我的同在，何惧叛军刀剑？王爷，大事不好了！叛党带着5000精锐来夜袭了。精锐，老子打的就是精锐。兄弟，是时候给你点震撼了。老板，防刺服给我拿50套，最顶级的强光战术手电来20个，最高磅数的复合弓连带金属箭头全包了。救命的买卖少打听，赶紧把库房门打开装车，耽误1秒钟我都给你急。大齐的兄弟们，接好保命神器。防刺服让冲锋的死尸贴身穿，刀剑根本砍不透，遇到夜袭。战术手电直接开爆闪模式，瞬间闪瞎敌人的狗眼。复合弓专门用来压制敌将。兄弟们，别给我死！王爷，天上掉兵器了，但这黑漆漆的软甲和带着滑轮的铁棍子，到底该怎么杀敌？看神明先生留下的白板。秦风，立刻把这防刺服贴身穿上。你，拔出大刀，用尽全力往秦将军胸口上砍。王爷不可，这无袖布甲怎能挡住金刚大刀？秦将军会被开膛破肚的。这是神明赐下的金丝软甲，军令如山，给我砍！我的天，属下的刀锋竟然直接卷去崩口了，软甲连丝划痕都没有。王爷，这简直是刀枪不入的先发宝甲，末将敢带头冲锋，杀穿叛军大营。好，挑50个死士换上神甲。是。杀！趁黑摸上城墙，活捉萧策，大开城门。弟兄们，叛军的狗崽子摸上来了，把强光手电掏出来，开爆闪！啊！我的眼睛，这是什么妖光？我的眼瞎了！准备，瞄准底下那些瞎子的头，放箭！什么？本王5000精锐竟然被几道白光杀得大败而归！一帮废物！传本王将令，从后方把那30座巨型投石器全部调上来，我要把雁门关砸得粉碎！殿下，叛军拉来了30多架巨型投石器，咱们这老砖旧土的城墙绝对扛不住3轮齐射，扛不住也得扛。大齐的江山在咱们身后，退一步就是万劫不复。立刻拿纸笔来，我要求助先生。30架重型投石机，拿砖头硬顶，这帮古人是真不要命了。王老板，人命关天，我要1吨粗制新螺纹钢10卷高强度铁丝网，还有50把工兵铲。
光有材料不行，得让他们知道怎么用。现代钢筋混凝土防线，今天就给你们古代人上课。萧策，接货！看好我画的图纸，顺着城墙缝隙把钢筋死死打进去，外面用铁丝网全面兜住。按我说的做，大象撞过来都得掉层皮。神明四宝！全军听令，按照先生的图纸，把这些铁骨打进城墙。刚才竟然如此坚硬，连我的百变刀都砍不出印子。快，动用所有大锤砸进去！放矢，给我砸碎他们！隐蔽，全体隐蔽！哈哈哈！萧策小儿，明年的今天就是你的忌日，全军准备冲锋。这绝不可能！到底是什么妖法？殿下快看，巨石弹回去了！先生真乃神人也，大齐有救了！混账！给我继续砸！我就不信这世上有砸不烂的城墙！传我率领5万大军全线压上，合围雁门关，一只飞鸟也不许放出去！我要把他们活活困死在里面！敌军足足有5万之众，我们8000兄弟虽然悍不畏死，但粮草耗尽，这分明是要用人命填平我们。我知道，8000对5万，就算咱们是铁打的耗，也能被耗死。你先退下，让我静静。先生，萧策之自杀禁制，大限将至，这是先皇传下的密诏国九龙杯，留在我这儿只会被叛贼糟蹋。今日借书奉上。若城破之日，请先生莫要伤心。大齐将士宁死不降，先生大恩，来世再报。萧策，这小子怎么突然送出这么中贵重的东西？8000对5万，宁死不降，不准死，不准死！我救下的人，谁敢收？老板，把你店里功率最大的多火箭无人机、红外夜视仪、大容量防爆对讲机全给我搬上车！大哥，大半夜的你买这么多防爆级别的特种装备干嘛？别问这么多，10分钟内装不完车，我立刻去对接买。好嘞，伙计们赶紧给这位左子装货，连军工级强光手电和信号弹我全当赠品送。小策接吻了，今天哥们儿坐在现代厨房里，带你们玩一把现实版的开全图透视。喂，大齐的兄弟们能听到吗？收到，请回答。王爷小心，天上掉下几个大黑箱子。喂，大齐的兄弟们能听到吗？收到，请回答。我的老天爷，这黑色的方砖竟然澄清了里面的神仙！这是先生的声音，先生，您真在这黑砖之中？别大惊小怪，我还在我家的老房子里，这叫对讲机，只要这口水缸通着，我的声音就能跨越时空传给你们。现在把那块琉璃板拿起来。画上的红点全都是叛军，天上飞的铁鸟是我的无人机，这叫天眼。殿下快看，真的是城外的落马坡。我现在从现代开着上帝视角，把敌营翻了个底朝天，连营状分布和巡逻人数都一清二楚。中间那个最大的帐篷里，竟然有个红影在喝水，那是萧强老贼的帅帐。先生真乃通天彻地的神人。秦风，今晚若烧不掉投石机，你提头来见。末将领命。先生，末将已就位，这黑砖头您能听见吗？听得一清二楚，全体停步，看我平板上的热成像。你们右前方100步，大石头后面有3个暗哨在打瞌睡。暗哨已清除。干得漂亮，继续摸。前方有20人巡逻队正在靠近，立刻趴在烂泥里别动。你听到那烂泥里有什么动静了吗？这林子里黑得跟墨汁一样，估计是野猪吧？赶紧巡完回去睡觉。他们过去了，前方20步就是投石机阵地，重兵把守，全体掏出红色的信号弹。540听令，对准投石机，给我发射！一起，天降妖火，火扑不灭呀！撤，原路撤回雁门关。外面怎么回事？哪来的通天火光？不好了，主公，我们的投石机全被烧了。我的暗哨难道全是瞎子吗？主公息怒，暗哨死前确实连个鬼影都没看见，一派胡言！传我率领全军出击，今夜我要用人命把雁门关给我填平。雷战鼓！5万大军从4面8方给我压上去，敢后退半步者，杀无赦！殿下，敌军疯了，这是要用人命把城门撞开啊！拔剑，大齐的儿郎们，随我结阵，死战不退！拼什么拼？全给我好好活着！开对讲机。秦风，带人接货，把那些透明的盾牌全部抛开下去，在城门口死死顶住。听我的，别拿命填，盾牌顶住，阵型别散。先生，这是琉璃啊，虽然通透无比，
但这琉璃一碰就碎，怎么能用来挡刀枪啊？将军，敌军已经冲到城下了，拿着这琉璃盾，还不如拿块木板啊！闭上你们的嘴！这是现代高强度巨品修轮防爆盾，别说刀枪，就是母猪撞上去也得弹开。看我动作，练阵！都愣着干什么？神明的法宝，岂是凡物能比？全体举棍，练阵！哈哈哈！大齐的人疯了，拿琉璃当盾牌！兄弟们，给我敲碎这些琉璃，升起萧策！我的刀，这根本不是琉璃，这是什么东西？殿下，挡住了！这透明盾牌竟然坚不可摧，刀砍不破，枪刺不穿。废物！一群废物！弓箭手给我放箭，骑兵给我冲锋！哪怕是铜墙铁壁，也得给我撞开！殿下，敌军防爆盾能挡刀枪，挡不住战马的冲击力啊！就等他们全凑过来呢。现在就是一锅端的最好时机。所有无人机降至超低空，爆闪探照灯最大功率，现代大功率防空警报器给我开！开！身上有什么东西飞过来了？我的眼睛看不见了！老子爷的光，世界上的神仙发怒了！这到底是什么鬼动静？我的耳朵，快捂住耳朵！战马惊了，快躲开！天罚，这是神明降下的天罚，快跑啊！天上异象，犹如白昼，敌军全乱了！神明出手了，敌军5万大军已经彻底崩溃，全都在自相关塔。还没完呢，不仅有光和声音，我还要给你们开个全屏大喇叭！底下的叛军听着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放下武器，立刻投降，否则天雷轰顶！老天要降天雷了！你们都扔了我们的带雷啊！你们都扔了！不许扔，都给我捡起来！那不是神仙，那是障眼法！底下那个穿金丝甲还在乱叫的老头，对，说的就是你萧强。你的5万大军马上就要踩死你了，还搁这儿装什么硬汉呢？妖孽，有种下来与本王单挑！单挑？你不配！我这就给你上点高科技的震撼！我的眼睛！护驾，快来护驾！萧策，别光看着，我把他们弄瞎弄聋了，现在该你们上场了。大齐将士听令，反击的时刻到了！兄弟们，跟我冲，生擒萧强老贼！别跑，都给我回来！谁敢退后，我杀谁！放肆！我是王爷，你敢碰我？我碰的就是你这个逆贼！秦风，把萧强的帅旗拿过来。大齐的将士们，举起你们的刀剑，随我一同拜谢天恩。大齐守住了！萧强，5万大军已全部缴业投降，你大势已去，还有何话可说？我不服！本王筹谋10年，兵强马壮，怎么可能败给你个黄口小儿？若不是天降妖术，本王早已踏平雁门关，坐在龙椅上了。死到临头还敢大言不惭，你败给的不是妖术，是真正的神明。秦风，末将在。殿下，这老小子的脑袋我早就想砍了，今天我就拿他祭旗。推出去，把他的首级悬挂在雁门关城门上。一敬逍遥。萧策，你敢杀我？本王是皇亲国戚，你不得好死！殿下，叛贼已正法，5万降军全部归顺，大齐北境现在的绝对军权全在殿下您一人手里了。传令下去，收编降军，论功行赏。另外，带上你的亲卫，去把萧强的私库给我全部查抄干净。殿下放心，那老贼搜刮的民脂民膏堆积如山，咱们要怎么发落？大齐能有今日，全赖先生神机妙算，所有查抄所得源源不断，一点不留，全部投入水缸，敬献给先生。明白，我这就去把萧强的家底掏空，给先生送一份惊天大礼。我的天，这帮古代兄弟是把国库给抢了吗？王浩，别睡了，
带上10个最大号的防盗保险箱，立刻滚到我这儿来。飞哥，大白天你发什么神经？我这正准备去跑网约车呢。还跑什么网约车？10分钟内赶到，我带你飞。飞哥，你发横财了！闭上你的乌鸦嘴！这钱干干净净，是古代兄弟们的，赶紧干活，装箱。飞哥，咱们把这些宝贝卖了，咱们就财富自由了。钱我有其他用处，我们要成立一个专门救助贫困儿童的慈善基金。慈善基金？飞哥，你这是真要普度众生啊！这些钱沾着古代兄弟们的血，重量太沉了，得用来在现代做些积德的好事，也算是给大齐的将士们在现代祈福了。行，飞哥你格局大，你指哪儿我打哪儿。这慈善基金会的手续我亲自去跑，绝对给你办得漂漂亮亮。去吧，把公司框架也搭起来，咱们以后的商业版图大着呢。殿下，京城800里佳吉，萧强虽死，但他在京城的余党狗急炮强，竟毒害了幼帝。如今大齐皇室血脉只剩您一人了，国不可一日无君。满朝文武都在殿外跪着，叩请殿下登基称帝，主持大局啊！大齐江山风雨飘摇，我若推辞，便对不起战死将士们的鲜血，更对不起先生的砥砺相助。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陛下，大齐中原已全面平定，四海归心，天下太平了。把朕准备好的最高规制九龙玉玺，还有这封圣旨，立刻投入水缸。遵旨，臣这就办。昭告天下，正式册封神明李飞为与国同修的护国真人。这神明殿专供水缸，派3000禁军日夜驻守，世代香火不断，绝不容许任何人惊扰先生。王浩，去把我柜子里珍藏的2瓶飞天毛子拿过来。今天这大喜的日子，必须整点带劲儿的。飞哥，咱们慈善基金会今天才正式挂牌，3座希望小学刚动土，你这大白天就要开酒喝？这是给古代兄弟登基的贺礼。他平定叛乱当皇帝了，还封了我个护国真人。这基金会就是咱们跨越时空积累的福报，得给他好好庆祝一下。萧策兄弟，尝尝现代的琼浆玉液，祝你的大齐国泰民安，千秋万代。飞哥快看，沙缸又有动静了，这回又是什么逆天宝贝？我看看，王羲之的真意，还有颜真卿的字。这小子当了皇帝就是硬气，出手全是极品。这皇帝兄弟能处，以后咱们基金会建希望小学的钱算是彻底不用愁了。飞哥，第3所希望小学的地基打好了，教育局那边的施工许证也全齐了。还有你上周让我收的那些东西，小学1到6年级的课本、全套农具图纸，还有10箱圆珠笔和作业本，我全给你拉到老房子仓库了。干得不错，上次卖那幅字的钱全打基金会账户了吧？别私吞啊！我哪敢啊！现在每一分钱都有公示，全网网友盯着呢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这买卖也太离谱了，一根烤肠换一幅传世真意，全世界也就你能干出来。这不是买卖，是人情。萧策那小子带着3万残兵死守雁门关，连命都豁出去了，我这点现代工业的边角犀利算什么？估摸着他刚登基，正被朝堂那些糟心事缠得焦头烂额，这2天肯定得着。哎，飞哥，你不等我一起啊！我长这么大还没见过活的皇帝呢。你看家，顺赶把那箱宝物锁进地下室保险柜，密码是你生日。陛下，您都3天3夜没合眼了，再这么熬下去，身体会垮的。要不先去偏殿歇2个时辰，这些奏折明天再批也不迟。歇什么歇？你看看这些折子。户部说国库空虚，连边关将士下个月的军饷都凑不齐；吏部说全国300多个正甚缺官，没人愿意去偏远苦寒之地；部部说黄河大病年久失修，再过1个月汛期就到了，随时可能决堤。老丞相还天天追着我，让我当初在雁门关跟萧强打仗都没这么累。陛下，要不咱们问问先生，先生连30架投石机都能破，这点治国的小事儿肯定难不倒他。对啊，我怎么把先生给忘了？赶紧把笔墨纸砚拿来，我这就给先生写信，把这些糟心事儿全告诉他。秦风，赶紧把信投进神缸，越快越好。原来当皇帝这么惨啊！批奏咒批到秃头，还要被老臣催着生看孩子。萧策这小子打仗的时候威风凛凛，现在跟个受气包似的。萧策，这是基层管理入门，你好好学。
当皇帝跟当将军不一样，管的是几千万张嘴，不是几万条枪。这些是考核核表和账样本，注解都给你标好了，照抄总会吧？户口查不清，税就收不上来，税不够，你拿什么养兵修和？行了，萧策，接货，按我说的做，半年之内保你朝堂清清爽爽，老百姓能吃上饱饭。陛下，陛下，先生回信了，还给您送了好多仙书和法宝。郡县考核制，简化流程，寒门科举。先生这是把治国的精髓都写给我了呀！以前那些老臣，除了说祖宗早治法不可变，什么都不会。秦风，原来官传朕这么当，明日早朝刚给我问全部到齐，一个都不许少。朕要推行新法。诸位爱卿，今日早朝，朕只说一件事：推行新法。陛下不可，祖宗之法传承100年，岂能轻易更改？郡县考核制闻所未闻，若是贸然推行，必生大乱。陛下，您刚登基，根基未稳，若此时推行新法，恐动摇国本啊！还请陛下三思，收回成命。寒门子弟10年寒窗，竟抵不过你们家族一句阴币。他们除了遛鸟斗鸡欺压百姓，还会干什么？朕意已决，即日起全国推行郡县考核制，3个月为一期，谁敢阻拦新法，以叛国罪论处。遵旨。谁敢违抗陛下旨意，杀无赦。还有，户部立刻统计全国人口和土地，造册登记，工部抓紧抢修黄河大地，朕给你们拨300万两白银，减免全国赋税1年，灾区全免。散朝。陛下，您今天可太威风了！那些老臣平时一个个耀武扬威的，今天全被您怼得说不出话来。这都是先生功劳，要是没有先生教我这些办法，我还不知道要被他们欺负多久呢。陛下，不好了，神明殿出事儿了！怎么回事？神缸怎么了？神缸裂了，缸身上出现了好多细细的裂纹，刚才还在往外渗水呢。怎么会这样？昨天下午传信还好好的，怎么一夜之间就裂成这样了？陛下，奴才真的不知道啊！奴才迎时换班进来打扫，刚走到店门口，就听见咔嚓一声脆响，水顺着缝往外流，奴才拿布堵了半天，一点用都没有。陛下，这水和以前不一样了。以前神缸里的水带着淡淡的金光，还有一股清甜味，现在这水浑浊发涩，一点灵气都没了。先生，我这边神缸裂了，你那边还好吗？传不动了，连东西都传不过去了。飞哥，这缸怎么好好的就裂了？是不是你一下子扔了几百箱泡面和自热饭，把它给累坏了？不是累的，是时空通道本身不稳定了。从昨天早上开始，传送就经常出问题，扔过去的东西要么缺个角，要么直接传不过去。刚才那封信来回传了3次才成功，你看，传过去是完整的，传回来就只剩一半了。通道越来越窄，用不了多久就彻底关死了。其实还挺舍不得的。以前刚知道这缸能换金子的时候，我还天天盼着能多换点，早点发财。现在想想，萧策那小子也挺不容易的，20出头就带着几万残兵打仗，现在当了皇帝还要被一群老不得。我还记得第一次收到这扔过来的金元宝，砸得我后背疼，当时我还以为是天上掉馅饼了。现在才明白，那哪里是馅饼，那是3万条人命换来的。所以在通道彻底关之前，我得再帮他最后一把，帮他把大气的根基稳住。陛下，神缸无故开裂，此乃天大的不祥之兆啊！这本就是异世妖物，之前的神通不过是妖术作祟。臣恳请陛下立刻将这妖物砸毁，以安民心，以顺天意。陛下，礼部尚书所言极是，自古以来，从未有过连通异界的神物，此等妖物留着，必生祸端。请陛下砸毁妖缸，以安民心。陛下，
臣有话要说。臣以为神钢绝非妖物。此前黄河堤坝决口，若不是先生送来的铸雕图纸和工具，沿岸数十万百姓早就流离失所了。新法推行以来，粮食增产翻成，流民尽数安置，这都是先生的功劳。先生是大齐的恩人，神钢是大齐的福星，岂能说砸就砸？工部尚书说的对，妖物。在雁门关救了3万将士性命的是妖物，赐下神粮神药让百姓吃饱饭的是妖物，教朕治国之法让朝堂清明的是妖物。你们摸着良心说，没有先生，大齐现在还在吗？长此以往，百姓只知有神明，不知有陛下，必动摇国本。如今神钢开裂，正是上天要收了这妖物，陛下怎能逆天而行？逆天而行？朕看是你们冥顽不先，与我有再造之恩，与大齐有救命之恩。别说神钢只是裂了，就算它彻底碎了，也是我大齐的功臣。谁敢在此砸毁神钢，必斩不赦！遵旨。谁敢动神钢一根手指头，先过我秦风这一关。传朕旨意，神明殿再加派1000禁军守卫，任何人不得靠近神钢半步，违者以谋逆罪论处。散朝。陛下，您都在这儿坐了1个时辰了，喝口茶暖暖身子吧。秦风，你说通道真的会彻底关上吗？陛下，天下没有不散的言术，先生已经帮了我们太多了。就算通道关了，他交给我们的东西也足够大齐用一辈子了。可我还没来得及跟他说声谢谢，还没来得及让他看看他帮我打下的这个太平盛世。飞哥，别难过了，好歹你们还能好好告个别，总比突然断了联系强。别废话，赶紧列单子：高产种子、长江病医书、儿童启蒙教材、农具图纸、卫生防疫手册，你缺什么就写什么。这是最后一次了，别让我留下遗憾。小策，听着，就算通道关了，你也要好好当你的皇帝，让老百姓都能吃饱饭，让所有孩子都能读上书，别辜负我对你的期望。你一定要做到。他什么贵重东西都没要，要的全是百姓能活下去的东西。好，我都给你准备。我要让你知道，就算没有我，大齐也能越来越好。那我们现在就去采购，仓库里还有之前收的500本课本和几十套农具图纸，不够，远远不够。现在就去农资市场、新华书店、五金店，能买多少买多少。飞哥，咱们先跑哪家？清单这么长，10天时间够不够啊？不够也得够。先去农资市场买种子，这是最要紧的。老百姓吃饱饭比什么都重要。萧策列了小麦、水稻、玉米、土豆，还有白菜、萝卜这些蔬菜种子，每种要多少？每种先来500斤，挑最高产、最抗病的品种，一点罪品都不能要。要是古代种出坏种子，那可是要饿死人的。张哥，别问那么多，救人用的。小麦、水稻、玉米、土豆，全要你们店里最好的品种，每种500斤。500斤？你这是要包几百亩地啊？我店里现货都没这么多。还有这些蔬菜种子，每种也来50斤，我加钱3倍价格。今天中午之前必须给我凑齐，凑不成我就去别家了。别，我这就给你调货。张哥，再给我们拿100把锄头，还有100个浇水用的水桶，要最结实的那种。没问题，都给你算便宜点。加快点。老板，小学1年级到6年级的语文、数学课本，每种来1000本，还有新华词典、成语词典，各来500本。1000本？你们不是刚给希望小学捐过书吗？怎么又买这么多？还有一批偏远山区的孩子没书读。对了，再我拿100百套赤脚医生手册，还有基础的中医、西医入门书，越多越好。还有算术本、填字本、铅笔、橡皮，各来1000套。孩子们得有本子写字啊！这么多书，得用货车拉才行。没问题，我叫个货车跟着，钱不是问题，越快越好。孩子们会用上的。老板，打铁用的铁锤、铁针各来20套，还有锯子、包子、凿子、木匠工具全套来50套。织布机的零件能配多少配多少。兄弟，你这是要开铁匠铺和木匠铺啊？买这么多工具，
差不多吧。对了，再给我拿500卷铁丝、100卷麻绳，还有100把工兵铲。飞哥，还要不要买点钉子和螺丝？古代肯定没有这些东西。对，修东西肯定用得上。差点忘了，各种型号的钉子螺丝各来10箱。飞哥，今天买的这些差不多花了80万，基金会的钱还够吗？够，买那副古董泽条还有剩下的金条，够我们买这些东西了。这点钱换大齐百姓一辈子的温饱，值了。那现在就开始传。对，现在就开始，分批传，一次别传太多，通道不稳，传多了容易掉回来。飞哥，这批语文课本了，数学课本也过去一半了，继续，别快，一次少放。飞哥，通道越来越不稳了。刚才那10本医书只传过去7本，剩下3本调回来了。我知道，慢慢来，一次少扔点儿，反正还有9天时间，总能传完的。种子要先晒3天再种，土豆切块催芽，玉米芩剧1吃5。医书里的方子一定要按剂量用，不能乱加。陛下，这就是先生说的高产种子吗？老奴种了一辈子地，从没见过这么饱满的麦粒。是啊，老陈头，先生说，这些种子种下去，1亩地能打以前3倍的粮食，以后大齐的百姓再也不会饿肚子了。陛下，这些工具太精巧了，比咱们宫里的匠人做的还好。有了这些工具，打造农具、修建房屋，效率能提高好几倍。这就是先生说的医术黑字，一看就懂。以后乡村里的郎中照着这本书就能看病了。先生把能给我们的都给我们了，传令下去，把这些种子先分到各个州县，让农官带着百姓试种。医书和课本先存到国库，等学堂建起来了再分发下去。先生辛苦了，所有物资都已收到，百姓们都盼着这些种子，您不用急，慢慢来，注意身体。飞哥，都半夜了，咱们明天再传吧，反正还有8天时间呢。行，今天也累了，先回去睡一觉，明天一早继续传剩下的东西。飞哥，就剩最后这一批文具和农具零件了，传完咱们就全部搞定了。飞哥，这当真邪门啊？怎么还会往外吐东西？老吴天了，脾气怪，赶紧搬，搬完请你们吃火锅。终于传完了，所有东西都送过去了，一点都没剩。是啊，都送过去了，接下来就看萧策的了。所有物资已到，学堂建好后，先教孩子们认字和算术。农忙的时候可以带他们去地里实践。记住，女孩子也要让他们读书。陛下，传完了，先生把所有东西都送过来了。先生说到做到，真的把能给我们的都给我们了。秦风，传朕旨意，全国各州府立刻修建百工学堂，所有7岁以上的孩子，无论男女，无论出身，一律免费入学。课本和文具由朝廷统一发放。陛下，女孩子也要读书。先生说了，女孩子也要读识字，她们一样能为大齐做贡献。狗蛋啊，你可要好好读书。以前咱们穷人哪有读书的份儿，都是托了神明先生的福啊。娘，我一定好好学，以后学会了种地的本事，让咱们家年年都有好收成。阿翠，陛下说了，女孩子也能读书，你好好学，以后当个女先生。陛下，您看，百姓们多高兴啊！以前谁能想到，咱们穷人的孩子也能免费读书？这都是先生的功劳。要是没有他，我到现在还不知道读书识字不是世家子弟的特权。人民的人，我们都是大齐的人民，要互相帮助，好好种地，建设大齐。人民的人。孩子们，今天我教你们怎么种小麦。这是神明先生送的高产种子，
1亩地能打以前3倍的粮食，以后咱们再也不会饿肚子了。你们看，这个叫刨子，用它刨出来的木板又平又光滑。学会了这些手艺，以后你们就能盖房子、做家具，养活自己和家人了。李总、王总，你们可来了！今天是学校正式开学的日子，孩子们都盼着你们呢。辛苦校长了。孩子们都到齐了吗？都到齐了，一共126个孩子，大多是村里的留守儿童。孩子们，读书不是为了当官发财，是为了让你们能看到更大的世界，能过上更好的生活。希望你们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谢谢李叔叔。飞哥，你说古代那边的学堂今天也开学了吗？肯定开了，萧策办事，我放心。现在大齐的孩子也能像咱们这边的孩子一样读书识字了，真好。咱们做的这些事儿，真的太有意义了。通道快关了，估计再过2、3天就彻底联系不上了。唉，真舍不得。不过没关系，咱们已经帮了他们太多了。是啊，他们有种子，有医书，有学堂，还有一个好皇帝，大齐肯定会越来越好的。先生，今天第1所百工学堂正式开学了，孩子们都很开心，他们都很感谢你。我已经下令，在全国各州府都修建学堂，半年之内，所有孩子都能上学。陛下，金光越来越弱了，是不是通道快要关了？秦风，你说先生那边的孩子今天也开学了吗？肯定开了，先生那么善良，肯定也让很多孩子读上了书。是啊，他在他的时代做着和我一样的事，真好。飞哥，昨晚我回去查看水缸了，金光几乎完全消失。我试着往里面投掷，一点动静都没有。我心里有数，咱们跟孩子们告个别，回老房子吧，该说再见了。相处这么久，真要分开，还挺不习惯的。毕竟是共过混蛋的交情，事已至此，咱们也只能接受了。小策，这边通道快要彻底关闭了，往后没法在互通物资传递消息，你一定要守好大旗，让百姓安居乐业，让孩子们安心读书，别辜负所有人的期待。再见了，兄弟。陛下，您快看，这是我做的板凳，先生说我做的最好。手艺很不错，好好钻研技艺，将来用本事造福乡里。陛下，神明殿传来消息，沈刚灵光日渐微弱，方才投入的书信至今未能传送出去。我知道了，传令下去，召集各州百姓代表，收集所有人想对先生说的话，整理成一支词送去，当做最后的答谢。陛下，全国百姓的心意都汇集在此，共计3万余条，无一隐类。先生倾尽全力小筑大齐，这一卷万民书，便是天下百姓最真挚的谢意。先生，2界通道即将关闭，今日我专程来与你道别。当初是你送来清水粮草，救了我与3万将士，后来又赐药品兵器，教大齐农耕治学治国之法。从前我以为帝王之道便是征战四方，手握强权，是你点醒我，守好一方百姓护的孩童成长才是江山根基。如今贫富贵贱都种上了你送来的高产种子，17所百工学堂路数学艺，大齐如今国泰民安，这一切都归功于你。我舍不得与你断了联系，但天下终无不散之宴壶。你放心，我会坚守初心，做一代明君，也会下令后世子孙世代铭记你的恩德，供奉神明殿香火不绝。这是什么？萧策那边传来的，这是大齐全体百姓写给你的信啊，字字都是真心。此后山水相隔，遥祝先生平安顺累，岁岁无忧。萧策，你也要珍重，好好治理大齐。我在这边会一直为你们祈福。飞哥，新的5所希望小学已经全部动工，
物资和师资都安排妥好了，下周就能举行奠基仪式。辛苦你了，咱们做这些事也算是把这份善意一直传递下去。说起来，你还时常想起那边的朋友吗？当然记得，虽然无法再见，但这份情谊永远都在，永远都在。光，飞哥有金光，是神钢的那个金光，我没看错吧？没了，怎么突然就没了？是不是我刚才看花眼了？他只是在告诉我们，还没到时候，或许我们还会再见的。陛下，今日香火已安时天上，殿内一切安好。百姓们如今有食无忧，学堂书声不绝，黄河大堤也修好了。今年又是个丰收年，一切都如先生所愿。